计程车，你干什么？我叫计程车。坐计程车好贵啊，你知道我们赚钱有多辛苦啊？而且最近听说呀，这里的计程车全都加价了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走啊。这边可惨了，还不下车？你叫我怎么下车？怎么下？用脚走啊。有了，幸运公寓。到了。这公寓里的人都是神经病呢，你小心点，别开玩笑。老伯，您怎么睡在这儿啊？我不睡在这儿，叫我睡在哪儿啊？你这儿怎么这么挤呀？连楼梯底下都睡人。大叔，大叔。大叔，什么事啊？我想找个人叫三叔的。我怎么知道什么三叔啊？我就知道周公。我自个儿进去找好不好？三叔的房间。三叔真懂得享受啊。大沙发，坐坐。化妆品，女人照片，不大对路啊。是女人房间。三妞前年借的那500块钱，到现在利滚利已经50000多了。你以为他还有的还呢？你明知他没钱还，干嘛让他欠那么久啊？是你说想拖长点时间，要多得点利钱的。是啊，那你现在有没有办法把他拿回来？这个很容易的。幸亏他的样子长得还不错，把他卖到窑子里去，还能得回几万块钱。到时候我们两个人可以好好享受享受。讨厌，让外边那些穷鬼看见了又要啰嗦了。干嘛那么紧张啊？我先把门锁好。走。其实你身为老板娘，干嘛怕那帮穷鬼？说起那帮穷鬼啊，都不知道怎么样才能把他们赶走。谁让你那个死鬼丈夫在遗嘱上写明，凡是他老朋友来租房，只收20%租，还指名道姓在律师楼办了手续了，连神仙都没办法了。就是嘛，每间房只收3块钱一天，连交电费都不够。还有你那个侄子阿福啊，那个大傻瓜。你那死鬼丈夫说要你照顾他。提起那个死鬼啊，我一肚子都是气。你还一肚子气呢？他可给你留下一大笔遗产，够你花一辈子的。那得跟他守5年寡才能拿得到。又是女人房间。糟糕。坏了，有人呢。坏了，没人。
得了，别说了，我们那个老板呐，人工又舍不得出，还啰里啰嗦的。就是嘛，900块钱一个月，从早做到晚，真是一个守财奴。可不是嘛，工人房的电视机啊还是黑白的呢，又舍不得换彩色的，看得我糊里糊涂的。可不是嘛，刚才啊我帮你搬东西的时候啊，他瞪着两个大眼盯着我看，还以为我会偷他的东西呢。哼，才不是呢，我们那个老板呐，他是个老色迷，看见女人两个眼睛就发光了。哼，如果那种人敢碰我的话，我就剥他的皮吃他的肉。哼，那还用得着说？哎呀，别说那么多了，先把东西放下吧。嗯，拿这么重的东西，累都累死我了。你不是说不怕男人的吗？不怕才怪呢，我只是说说而已嘛。快点走，走。救命啊！什么事啊？捣什么鬼？什么事？什么事？什么事啊？有谁呀？你都不想活了。你们听我说啊。不要说了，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是来找人的。胡说，你一定是个贼。如果你是找人呢、怎么会找到我的房间来的？真是。哦，跑到房间里来揩油是不是？油锅，你们三个人谁吃了他的亏？我骗你的。哎呦，真是的。哎，看你样貌这样好，竟然做起贼来了。别说那么多了，把他送到警察局。你们听我说呀、我刚才进来的时候，我问过这位老伯的。没有啊，你根本就没有问过我啊。刚才您在睡觉的时候，您不是说让我自个儿进来找吗？那么你找谁呀、我找三叔啊。是谁找我啊？三叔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少秋啊，您不认识我了，你看是吧？是吧？是吧？对了，少秋啊。喂，你在干什么？三叔啊，他真的是你的侄子？当然了，这还要冒充的。少秋，你跟我来。多一个人住，钱怎么算呢？二姑，这是小意思，你说怎么算就怎么算了。